大班折指飞机。活动目标：第一，尝试按示意图进行对折或者是对角折，在活动中逐步学会看懂示意图。第二，激发幼儿对折纸的兴趣，培养探索和求知的欲望。孩子们，你们知道飞机长什么样子的吗？这是飞机的机头，这儿呢是飞机的机身，这是飞机的起落架，这是飞机的翅膀，这是飞机的尾巴。我们刚才看到的，这是我们民用的飞机。这是什么飞机？哦，战斗机。对的，你们想不想来折一架属于自己的战斗机呢？首先，我们选择一张 A4 大小的纸头，看看这张 A4 大小的纸头中间有一条虚线，看到这个虚线以后，这个虚线叫骨线，它中间没有小圆点，如果有小圆点的叫峰线，你们记住了吗？好，骨线就是长边与长边对折，把这条线折在里面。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对折好了以后，然后再把它打开。打开以后，看看下边的短边与中间的这条折痕对折，形成一个三角形。同样，另一边也是一样，对折好了。折好以后，然后把它这个尖头对着这个中心的这条线，然后向上翻折，看到没有？这边三角形的嘴巴在这边，那么向上翻折要把这个嘴巴折到里面去。我们再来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把嘴巴折到里面去，而且在折的时候，下面的这个角要留有足够的距离，大概是你的手指头1指的距离就可以了，自己去调整一下啊。在折的时候注意，如果你不留有1指的距离的话，待会儿在向上翻折的时候，你的压边就看不到了。我们继续往下。好，这里对折的时候，这里这个角与中心的这条线折线对折，然后折过去，两边都是一样，像是刚才一样，这样对折，然后把这个小的三角形再压下来，把它们这两边的折角压住，看看现在变成这个样子了。然后把飞机反过来对折，反过来对折，折好以后，现在需要把飞机的翅膀折出来。你看飞机的尖头有了，是吧？尾巴也有了啊，翅膀还没出来，把翅膀折出来。翅膀怎么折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斜边，这条斜边与底下的这条直边对折啊，左右两边都是一样的。那对折好了以后，把飞机打开啊，我们一个飞机就折好了。那飞机的机头、飞机的翅膀、飞机的尾巴，还有飞机的一个它的飞机的脚。好，这一个正式的飞机就这样完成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的小朋友，我们一起来玩一玩吧。看一下。
好玩吗，孩子们？